战斧入乌新消息，德国金牛座也要来了。不明无人机又一次入侵波兰领空，但大爆天俄袭击联合国车队，援助不设限，欧洲可全力助乌。乌克兰英雄小队无伤激战6小时，反攻新战绩，乌军再次收复失地。为防止战争，瑞典建造粮仓。俄罗斯炼油厂遇袭影响将持续到2026年中期。法国幻象2000化身见证者猎人。精彩资讯马上开始。美国援乌战俘的可能性越来越高，德国的金牛座也即将到来。基辅邮报报道，特朗普即将就向乌克兰提供战俘一事做出具有里程碑意义的决定。美国驻北约大使马修·惠特克表示，特朗普向乌克兰提供了世界上最好的武器，乌克兰需要这些武器，也渴望得到它们。这个项目对于迫使俄罗斯坐到谈判桌前至关重要。很明显，这里说的就是战俘，最终结果或许会在泽连斯基与特朗普会面后公布。美国在转让战俘的同时，大概会连带奥什科什防务公司推出的陆基发射器 XMAV 一起给。至于转让提风，难度有点高。此外，美国金融时报报道，美国只会向乌克兰转让50枚战斧导弹，不是战斧不够，而是手资就只能给那么多。前五角大楼官员、现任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研究员马克·坎西安表示，美国总共拥有4150枚战斧导弹，只是新购买的有点少。2022年，五角大楼只购买了200枚导弹，美国陆军部在其2026年预算中仅要求为额外的57枚战斧提供资金。这一点，霍利军也想到了，美国转让战斧不会彻底改变战争的进程，数量与打击目标都会受限。不过，战斧这东西具有很大的政治意义。美国的目的主要是逼迫俄罗斯坐到谈判桌前，一定程度上来说，这也是逼迫欧洲盟友采取行动，比如德国。莫茨在上任之前多次表示要向乌克兰提供金牛座导弹，但上任之后以保密为由不再提供援助信息，也不再提及金牛座导弹。战斧这事日出现后，莫茨宣布将与特朗普就共同努力结束乌克兰战争进行会谈。如果美国提供数十枚战斧，德国也没有理由阻碍金牛座了。欧洲方向无人机事件愈发猖獗，波兰又发现了不明无人机，甚至联合国的车队都遭遇无人机袭击。最近这段时间，荷兰武装部队的一个空中机动旅一直在波兰参加北约的猎鹰秋季演习，结果刚在机场扎营就遭到了骚扰。荷兰国防部表示，在演习时遭到了身份不明的无人机，士兵之间的通信也受到阻碍。事件发生后，演习发生了变化，但没有取消。到目前为止，依旧无法确定不明无人机以及导致通信中断的幕后黑手。对欧洲演习感兴趣的也就一个俄罗斯。在此之前，欧洲出现了多次不明无人机骚扰事件，凶手是谁一目了然。只能说俄罗斯的无人机是真猖狂，在战场上也是如此。欧洲真理报报道，意大利外交部长安东尼奥·塔亚尼表示，在赫尔松比洛泽尔卡地区，联合国车队遭遇俄军 FPV 无人机袭击，一名意大利官员在场，幸运的是没有受伤。乌克兰外交部长安德烈·西比哈也报告了这一事件，呼吁合作伙伴加大对侵略国的压力。因为这一系列无人机袭击事件，北约援助的力度有所提升。乌克兰驻北约大使阿廖娜·科特曼丘克在接受采访时表示，普京的目的是通过无人机袭击转移欧洲的注意力，结果事与愿违。因为俄罗斯的威胁升级，反而引起了更多的关注。北约更加意识到，乌克兰是保证欧洲安全的重要资产。在过去3年多的时间里，乌军积累很多应对无人机的专业知识，这也是欧洲最缺的。双方的合作会越来越深。9月份的时候，乌克兰和波兰就成立了一个无人机系统联合行动小组，乌军也已经向丹麦部署了特派团，分享对抗无人机的经验。这一套操作下来，欧洲对乌克兰的援助只会越来越多，并且从当前的情况来看，在援乌这方面，美国并没有对欧洲设定任何上限。按照格曼丘克的说法，在拜登时期，欧洲盟友的援助是有限制的，其他国家需要遵守这个上限，不能超越它。事实也是如此，从毒刺、星光到坦克、海马斯以及风暴阴影，限制是一步步解除的。如果在开战之初，乌军就获得了坦克、火炮、远程导弹等武器，现在战况如何还真说不准。不过在特朗普当选美国总统后，这个限制就不存在了，反而鼓励欧洲大力支持乌克兰，想给什么给什么，我不管。最开始的时候还不给乌克兰武器，发展到现在变成了给钱就好。
对于乌克兰来说，这的确是一个好消息。不过问题在于，欧洲的武器供应不能完全取代美国的军事支持。而在支持乌克兰方面，美国领导层确实调整政策，但并非完全取消限制，而是转向通过北约等国际组织协调援助，并保留关键决策权。就比如战斧这种关键性武器，需要美国与俄罗斯进行外交谈判后才能确定。战场方向，乌军在多处收复失地，俄罗斯的战线正在不断倒退。顿涅茨克方向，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报道称，乌军取得了新战果，第33独立突击旅和第253营的部队已向特定方向推进了 1.6 公里，确保红军村的安全。截至目前，仅在多布罗皮利亚地区，乌军就已经解放了182.4平方公里的土地，还清除了224.7平方公里的敌方破坏和侦察小组。米尔诺赫拉德地区，俄军使用装甲车和摩托车发动进攻，2辆 MT-LB 从东面突破，4辆载有人员的摩托车试图从北部闯入城市。乌军第7快速反应军与邻近部队合作，摧毁了俄军攻势。在最近几周，俄军一直在红军村附近集结装甲车，并且在重点区域连着搞了3场大规模的机械化突袭，这算是乌俄战场上装甲力量使用方式的一个转折。从2024年底开始，俄军就放弃了连级机械化攻击，整个2025年也只零星的搞过几次营级突击。上一次大规模的营级攻击还是2025年4月，俄军在扎波罗热西部地区搞了一波偷袭。在2025年前大半年，俄军玩的最多的就是派出一小撮步兵在前线一点点磨蹭。虽然步兵现在还在推进，可最近这段时间，在康斯坦丁尼夫卡、德鲁士科夫卡、多布罗皮利亚这几个关键的战术地带，俄军突然又开始了机械化攻势。10月6日左右，潘基夫卡附近，俄军一支加强连规模的机械化部队气势汹汹地杀了过来，乌军击毁了4辆坦克和8辆装甲车。10月9日，俄军在沙霍维和沃洛基米里夫卡南部又搞了一场营级的加强机械化攻击，这次的攻势更猛。乌克兰情报员透露，俄军动用了35辆坦克和装甲车，还带了不少摩托车。乌军硬生生把俄军的3辆坦克、16辆装甲车和41辆摩托车给砸了个稀烂。到了10月13日，乌克兰亚速军第1军团又报告了一个消息，俄军在多布罗皮利亚方向来了一场加强连级规模的机械化攻击。这次他们派出了16辆坦克和装甲车以及摩托车进攻沙霍维，乌军直接摧毁了参与攻击的3辆坦克、13辆装甲车以及3辆摩托车。相比之前，俄军的机械化突击战术也有所改变。俄军士兵骑着摩托车或者坐着装甲车来到前线阵地后，还会使用电子战系统干扰乌克兰的无人机。步兵下车后就直接冲向乌军阵地。一名乌克兰军官透露，这次参与机械化攻击的有来自第5摩托化步兵旅、第155海军步兵旅的人员。看来俄军是把精锐都派出来了。俄军之所以突然重启机械化攻击，可能是发现步兵攻势的确没什么效果。乌克兰军事观察员科斯蒂安汀·马绍维茨指出，在多布罗皮利亚作战的俄军，特别是第5仪联合兵种集团军的人员，在沙霍维吃了不少苦头，到现在都没打下来。而第5仪联合兵种集团军，包括第5摩托化步兵旅，可是2025年夏秋2季俄军在顿涅茨克市以西进行机械化攻击的主力军。步兵攻击没有效果，只能重启机械化攻击。不过结果很明显，机械化也没什么用。在顿涅茨克地区，仅仅是10月份，乌克兰凤凰城边境部队的无人机操作员就干掉了12辆坦克、46辆装甲车以及640多名俄军士兵。扎波罗热方向，乌军再次向前推进。之前我们聊到，乌军已经收复谢尔巴基附近的居民点，现在第33独立突击团与第24独立突击营又获得了新战绩，目前已经重新控制了斯捷波韦。在南部战线竞争最激烈的地区之一，乌军取得了战术进步。根据阿泰什游击队的说法，在扎波罗热地区，俄军面临着严重的防空问题，制裁、乌克兰导弹袭击维修设施以及防空系统的各种缺陷，导致该地的防空基本停摆。这或许是乌军近期频繁获得战果的原因。如果结合空中打击，那么乌军很有可能在扎波罗热得到较大规模的战果。当然，对俄本土的袭击，乌克兰依旧在继续。俄罗斯夏诺夫哥罗德地区关键能源中心阿尔扎马斯变电站遭遇袭击。袭击发生后，美国宇航局卫星检测到变电站附近发生火灾，并导致停电。就像火力军之前说的那样，这就是对等打击。
在乌俄战场之上，乌克兰英雄有很多，这些人组建到一起就是英雄小队。在2025年，6名乌克兰步兵在浓雾中迷失方向，并在没有无人机支援的情况下与俄军激战。此时，俄军分3组，每组5人推进，战斗持续了6个小时。在人数的差距下，对于这支小队而言，最好的结果就是全身而退。但事实并非如此，在这6个小时的战斗中，乌军全面击溃了俄突击小队，干掉了其中11名士兵，俘虏了4名，自己却无1人伤亡。在烽火连天的战场上，面对强敌，乌克兰士兵没有退缩，用钢铁般的意志抵抗着敌人的猛烈攻势。每一次冲锋，每一次反击，都凝聚着他们的无畏与决心。奇迹就是这样出现的。欧洲方向为了应对俄罗斯可能到来的攻击，瑞典已经开始囤粮了。瑞典真理报报道，瑞典政府又搞了一个大动作。指示农业部要给国家北部的好几个地区购买储备粮食。按照瑞典的说法，万一将来打起仗来，这些地方很可能会被断粮。这批战略储备粮可不是随便撒的，而是瑞典政府精挑细选，专门拨给了国家最北边的几个地区，分别是北博滕、西博滕、西诺兰和耶姆特兰。为了这批粮，瑞典政府出手也很大方，直接拨款5.75亿瑞典克朗，折合美元就是6000万，这已经不是一笔小数目。为了保证储备粮一直存在，瑞典政府表示库存会不断更换，确保它们随时都能派上用场。火力军觉得瑞典这是要将这些粮仓打造成永不枯竭的食物银行。之后，瑞典民防部长卡尔奥斯卡柏林亲自出来给这个计划站台，表示从军事战略的角度来看，瑞典北部至关重要，在共同防御方面，它享有特殊的优先权，所以第一步就选择在这里创建储备粮食仓库。注意重点，第一步，这也就意味着这只是开始。瑞典农业部长彼得库尔格伦表示，政府可不打算仅在北部搞这些，长远来看，计划要在瑞典全国各地都建起这种黄金粮仓。在未来2026到2028年的预算里，这笔钱都已经预留好了。从本质上来说，瑞典囤粮的目的是备战，预防俄罗斯的入侵。当然，既然是备战，那就不能只在粮食上动脑筋。瑞典政府还计划在2026年把国防开支猛增266亿克朗，大约26亿美元。这笔钱砸下去之后，瑞典的国防预算就接近北约的目标了。在乌俄战争的背景下，瑞典是铁了心要武装自己。早在2024年，瑞典武装部队总司令米凯尔·布登就直接喊话，让全国公民做好战争准备。结合囤粮行动，瑞典这是向全世界表态，我们已经做好准备，以应对一切不测风云。至于这批储备粮什么时候会派上什么用场，我们拭目以待。另一边，乌军袭击俄炼油厂的影响可能会持续到2026年中期。进入2025年之后，乌军对俄炼油厂的打击力度提升了一个量级，无人机专门盯着俄罗斯的炼油厂下黑手，影响很大。国际能源署专门站出来表态，袭击给俄罗斯经济带来了沉重一击，影响至少要持续到2026年年中。根据目前的消息来看，把俄罗斯的炼油能力砍掉了大约每天50万桶，总产量跌到了每天500万桶左右。更惨的是，9月份俄罗斯的燃料出口量直接跳水到每天240万桶，这是10年来俄罗斯燃料出口的最低谷。当然，俄罗斯也不傻，既然成品油卖不出去，那就曲线救国，多出口点原油来弥补损失。但是很可惜，实施起来没那么容易。虽然原油出口量上去了点，但利润却像缩水了一样越来越薄。特别是成品油的收入直接蒸发了4.4亿美元，这一来二去，俄罗斯的石油和燃料总收入一下子就跌到了134亿美元。无人机一通猛砸，还引发了俄罗斯的燃料危机。按照国际能源署的说法，乌克兰对俄罗斯能源行业的影响才刚刚开始。不过火力军很好奇，俄罗斯真的能坚持到2026年年中吗？在美国的压力下，印度将俄罗斯原油进口量削减45%，不过私营炼油厂却填补了这一缺口。印度媒体报道，2025年6月到9月这几个月里，印度那些根正苗红的国有炼油商把俄罗斯原油的进口量直接腰斩到了9月份的每天60万桶。这些媒体说得很明白，这次大规模削减主要是因为美国的压力。华盛顿那边的意思很明显，印度要是继续跟俄罗斯眉来眼去，特别是买俄罗斯石油，那关税说不定还要再涨一涨。印度也很明智，不买就不买，国有企业识相的减了产。但是印度的私营炼油商可不管那么多，反而加大了进口力度。最典型的就是信实工业，这家伙的进口量直接飙升到每天85万桶，比今年1月份的时候足足翻了1倍。还有那家有俄罗斯石油公司撑腰的纳亚拉能源，10月份的进口量也接近每天40万桶，直接创下了今年以来的最高纪录。
媒体还透露一个关键信息：虽然国有企业减产了，但自从7月份以来，印度从俄罗斯进口原油的总量一直稳稳地保持在每天163万桶左右，这就有点意思了。看来是私营巨头们把国有企业留下的空缺给完美的填补了。在这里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之前因为美国的交税，俄罗斯怕自家的乌拉尔原油没人买，直接来了一个大甩卖，比迪拜的基准价格低得多，每桶便宜6美元。现在就不一样了，印度虽然还在持续进口，但乌拉尔原油的折扣已经缩水了，每桶只便宜0.80美元左右，骨折价变成了友情价。而且路透社之前爆料说，印度在暂停了几个月之后，竟然又开始用人民币来支付俄罗斯石油。不过，印度这左右逢源的操作注定持续不了太久。现在特朗普的态度就是逼迫俄罗斯和谈，石油出口是肯定要限制的。根据最新消息，特朗普表示，莫迪也承诺停止从俄罗斯购买石油，私营企业也会受到限制，并且根据媒体的爆料，欧佩克计划从11月份开始增产石油，以抢占俄罗斯的石油市场。就结果来看，俄罗斯的石油困境将越来越大，能撑多久不好说。美国这边原本被判死刑的爱国者接班人，现在已经起死回生，美国陆军重启了次层未来拦截器 LTFI 计划。美国陆军导弹与太空计划执行官洛萨诺少将表示，陆军可能会逆转去年那个痛心疾首的决定，重新启动 LTFI 计划，开发下一代爱国者飞弹系统的拦截器，这多少有点搞。在2025年美国陆军协会年会小组讨论中，洛萨诺少将指出，现在的 LTFI 计划有些方面处于预备决策阶段，但我坚信这计划肯定能得到大力支持，说不定明年这个时候我都能开始执行正式计划了，只能说自信心爆棚。不过，在2024年的美国陆军协会年会上，洛萨诺少将还是一脸无奈地透露，因为这计划实在太贵了，陆军只好忍痛一刀切，转头去升级洛马生产的 PAC-3导弹增强型去了。大儿子太超前，只能先培养二儿子顶上。结果刚过1年，风向就变了。特朗普上任后，直接在国防预算里给 LTFI 计划拨款，原因就是国际不太安全。从乌克兰到卡塔尔、伊朗，全球各地的无人机与导弹乱飞，防空系统的需求很高，于是研发资金就来了。对于美国陆军来说，相当于天上掉馅饼，让洛萨诺少将看到了重启的契机。按照洛萨诺的说法，如果 LTFI 计划复活，估计会是快速原型开发的理念，不再搞那种10年磨一剑，而是在正式立案的3到5年内搞某种最低可行能力，加快研发节奏。竞标商估计也要更换。当年 LTFI 计划取消前，洛马和雷神为了这个香饽饽争得头破血流。不过这一次，美国陆军要尽可能的广撒网，向业界广发英雄帖，从而获取 LTFI 计划的最佳创意，打造最强防空网。当然，具体什么时候复活，现在还没有定论。再过一段时间，或许就会有消息了。为了应对无人机，法国也觉醒了，要将幻象改装成无人机猎人。欧佩克360报道，法国准备改装他们的幻象2000D，专门对付那些远程自杀式无人机，比如伊朗的见证者136。这可不是法国一时兴起。俄罗斯无人机频繁入侵欧洲，欧洲各国都要考虑在高科技战场上如何用更具成本效益的方式来对抗这种看似低端却又无处不在的威胁。法国空天军司令更是直言不讳地承认，日益增长的远程见证者无人机威胁正是促使他们做出这一决定的幕后推手。只可惜法国官方对升级细节守口如瓶，于是防务快报就爆料了一种可能：集成激光制导火箭弹，面对缓慢移动的无人机群，与其动用一枚动辄数百万美元的导弹去拦截，不如用这些低成本的精确火箭弹进行大批量可扩展的点杀。目前，法国泰雷兹公司已开发并向乌克兰交付了一批新型70毫米激光制导火箭，配备破片弹头和无线电控制引信，专门用于对抗无人机。火力军估计，法国有可能就是将这些武器搬到了幻象身上。这个概念并非法国独创，美国早就把这套玩明白了。他们给 F-15和 F-16都配备了 APKWS 火箭弹，一架 F-15E 在这样的配置下，单次任务就能干掉多达50个无人机目标。当然，给战斗机装上新的武器系统可不是简单的插拔，需要更新火控软件进行系统集成，这是一项技术含量高、耗时又耗力的工程。不过对于法国来说，这不算什么难事，火力军估计我们很快就能看到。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各位觉得德国会官宣金牛座进入乌俄战场吗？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讨论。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点关注。我是火力军，下期见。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我们频道一直在聊真实的军事资讯和武器装备，后台也经常有朋友问，有没有值得推荐的入门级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触到的产品。
首先，它的外形还原度做得相当不错，比例准确，武器上的一些关键细节和标识也都有体现，材质也说得过去，拿在手上有不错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备一定的可动性，对于理解基础操作原理有一定帮助，让它不仅是个静态摆件。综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来看，价格确实比较亲民。对于想入门模型收藏，或者单纯想在桌上贴一个摆件的朋友来说，是一个性价比很高的选择。商品链接已经给你们上了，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